中国话伟大点，全世界都不一样，独一无二，它温雅、深沉、协调、祥和。我们中国的艺术，它不是肤浅的，不是表面的，而是深刻的、有文化的、很有远见的，让世界认识中国，认识中国艺术，觉得何等重要。这也是一种责任，也是一种自身的希望。